看这一题，这一题是说x 是一个正实数了。它第一小题，它要你证明这个是一个递增函数，严格递增了。那我们现在给它微分，第一小题给它微分，这很容易啊，这 log 9就掉下来 ，log 9，它乘以 x 的 log 9减1，这底的话是正实数嘛，反正这个 log 的话它指数函数它一定什么呢？一定是大于，因为它在呢 x 轴的那个上面，所以的话这个呢它是大于多少呢？大于0，所以我就晓得说所以我就晓得这个 f(x) 为这个递增，严格递增了，f(x) 啦为严格递增。第二小题我们看这个呢就等于 x 的 log 呢9次方了，所以这个东西事实上就是 f(x) 了，所以这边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 f(x)， 然后的话再把它开成 y， 那是 y 的 log 9加那个19的话，所以这个等于什么呢？这整个函数的话也是呢 f 的那个函数了 ，fy， 这个等于多少呢？这是等于 x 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假设a 是它的解，a 为解。那 a 是解的话呢，它就满足这个方程式 f f 呢 a 等于呢 a。但是呢 f(x) 它是递增函数嘛，也就是说如果这个东西 f(a) 如果大于多少呢 a 的话，那么它的呢函数值 f(a) 也会大于多少呢 f(a)， 但是问题是 f(a) 是等于 a 啊，那这样就矛盾了，f(a) 大于 a 则 a 大于 f(a)， 这是矛盾的，矛盾。好，那另外一种情况就是说 f(a) 的话它如果是小于 a 的话，那因为它是严格递增嘛，所以它如果比它小的话，那么它的函数值也比它的函数值小 f(a) 它就小于 f(a)，这个呢是等于那个 a 的，这样就矛盾了。f(a) 小于 a 的话，推的 a 小于 f(a), 这也是矛盾的。所以什么呀？所以f(a) 不可能大于 a， 也不可能小于 a， 但是呢，这两个都是实数啊，依照3一律，所以的话f(a) 的话呢，一定等于 a， 也就是说，我们要得到一个结论 ，f(a) 就等于 a。好，那 f(a) 等于 a 的话我们现在把它给带回来，就得到啥？得到 a 的 log 这 log 9加上19等于多少？等于 a 啊，等于 a。好，那我现在令那我现在求 a 嘛，我现在令 a 的话呢是等于10的 b 次方，那就得到多少呢？得到这个是 a 的b log 9加上19等于 a， 那这样就等于多少呢？b 就拿上去了，log 跟这是10的 b 次方写错了，10的 b 次方，这也是10的 b 次方。好，那 b 的话，b 的话拿上去就变成9的 b 次方，那取指数再取对数，那对数跟取指数就消掉，变成9的 b 次方加上19等于10的 b 次方，所以就得到什么呢？10的 b 次方减掉9的 b 次方等于19。好，那我令这个呢叫做啥？叫做 GB 好了，我叫做 GB。那我们现在的话你 b 的话给它带多少呢？
b 给它带1的话，等于10减9，它是小于19。那你 b 的话给它带3的话，这个等于多少？1000哦，减掉多少呢？减掉这个是10的30方，9的30方。这个减这个是1乘以多少？后面都是正的，10的平方加上10乘9，加上呢9的平方，这大于呢，这大于19了，哦，这个东西大于19。那以后勘定定理的话，它的根一定是介于3跟1之间的。那我们2代看，发现带进去刚好，就是说你给它带2的话，刚好相等，就10的平方减掉9的平方，10减9的话是1，10加9是9，刚好等于19。哦，所以的话我们就得到什么呢？得到这个解 a， 这 b 等于2了，所以这 a 等于多少呢？等于是10的平方100。所以第2小题呢，答案是100。